河南千里机械有限公司，是一家专业生产轮式拖拉机、手扶拖拉机、柴油机及各种农具等产品的企业，也是中国农机专业出口的重点企业之一，并连续多年被当地政府评为重合同守信用单位，并被中国农业银行评为3A 级信用企业，河南企业百强企业。河南千里机械有限公司成立于1988年，注册资本为人民币9000万元，原名为卫士拖拉机厂。河南千里机械有限公司现已建成13条现代化生产线，工厂占地面积11万平方米，员工约1300人，年销售额高达5200万美元，其中国内市场4200万美元，海外市场1000万美元。河南千里机械有限公司已按 ISO 9001:2008标准建立了完整的质量管理体系，并于2007年和2008年通过 ISO 9001、ISO 14001、ISO 45001国际质量认证。此外，它还被中国农机协会评为全国客户满意品牌，2008年被授予河南名牌产品，并于2012年获得欧洲标准的 CE 及 E Mark 认证。2017至2019年入选国家农机补贴目录。目前，千里机械在海外已建立36个销售网点和售后服务网络，其产品已出口到东南亚、非洲、东欧、澳洲等市场，已在多个国家建立重要经销商网点，如马来西亚、印度尼西亚、刚果金、几内亚、厄瓜多尔、澳大利亚等。河南千里机械有限公司提供最先进的技术、人性化的服务和售后团队，公司全体员工期待与您携手并进，合作共赢。立足农业机械，造福亿万农民，河南千里机械欢迎您。